嘿，大家好，这里是炫创意，我是林翰。我想先问你一个问题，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现在 AI 影片工具很多，但真正有电影感的作品其实还是很少。不是大家没有创意，而是电影级画面本来就不是只靠生成就能解决的。镜头、构图、运镜、节奏、情绪，这些东西对多数创作者来说门槛都很高。但最近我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方向，有一个平台不是跟你说我可以帮你生一段影片，而是直接说我帮你把整个电影镜头的制作流程包起来。今天这支影片我要带你认识一个工具 Higgsfield Cinema Studio。 Higgsfield 是在解决什么问题？先用一句话讲清楚， Higgsfield 是目前发展非常快的 Gen AI 公司之一，而他们的核心目标只有一个，做对创作者最友善的平台。 Cinema Studio 是他们最新推出的功能，主打的是一件事，就算你没有任何电影制作背景，也能做出电影级镜头，而且不是靠很复杂的 prompt， 而是靠创作意图本身。Cinema Studio 跟一般 AI 影片工具差在哪？现在多数 AI 影片工具的逻辑是生一张图，再想办法让它动，最后自己剪接自己补叙事。但 Cinema Studio 的逻辑完全不同，它是从电影镜头怎么被拍出来反推设计的。它关心的是你一开始选的画面是不是够强，构图与光线是不是合理，镜头运动是不是有情绪，而不是单纯让画面动起来。实际流程示范，我直接用创作者视角带你走一次流程。Step 1，从一张有意图的画面开始。在 Cinema Studio 里，你会先产生或选择一张关键画面，这张画面很重要，因为它是整个镜头的起始帧。这一步不是乱生图，而是先想清楚我想拍的是什么情绪。Step 2，选择电影摄影机与镜头。接下来你可以选择电影级摄影机，像 Arial XS315 Panavision， 不同镜头风格、广角、特写、微距，这些不是噱头，而是用来锁定整个镜头的视觉语言。Step 3，让画面延伸成镜头。这里是 Cinema Studio 很关键的一点，你不是在做动画，而是在延长一个镜头。你可以选择固定、推进、环绕、手持、滑轨、无人机视角，整个过程没有时间轴，没有关键影格，只需要选择你想要的感觉。好，刚刚我带你走完基本流程，但如果你今天真的要拍出电影感，我觉得 Cinema Studio 最关键的不是它能生成，而是它逼你用电影人思维做选择。你不是一直狂改 prompt， 你是在做3个很像拍片现场的决策：构图、镜头、运动。我直接带你用一个小案例走一遍，你看完就会懂为什么它的结果会更稳。实战小案例，做一个电影级开场镜头。假设我今天要做一个开场，雨夜的街道，一个人站在路灯下，情绪很孤独。这种画面你用一般 AI 影片工具也能生，但很容易变成画面很酷但不电影，像 MV 片段。在 Cinema Studio 我会先做第一件事。 Step 1，先把起始帧做强，我会把它当作电影的一格剧照来处理。我会先定义4件事：构图，主角放在3分线，居中留空间给情绪，光线是路灯逆光还是霓虹侧光，氛围雨雾湿地反光，这些是情绪不是装饰。镜头特性，我要广角的孤独还是特写的压迫。这里我先停一下，因为这就是 Cinema Studio 跟一般工具最大的差异。它要你先把一张画面定下来，你先决定这是什么电影，再决定它要怎么动。Step 2，相机加镜头等于风格锚点，很重要。接着你会看到它提供的电影级相机选项，像是 Arial XS315 Panavision 这种概念。我先讲人话，这不是让你装懂，而是让你把风格锁住。你如果只靠 prompt， 今天生出来好看，明天可能就跑味儿。但你把相机镜头当作风格的锚，它就会比较稳。镜头更重要，广角给你的是空间感和疏离，特写给你的是压迫和情绪，微距就是质感和细节。很多人 AI 影片做不出电影感，不是模型不够强，是你根本没做这个选择。Step 3，把它延长成镜头，不是做动画。好，接下来进到 Image to Video。 官方有一句话我觉得必须讲清楚，你正在延长镜头，而不是制作影像动画。差在哪？动画的思维是让画面动起来越多越厉害，但电影镜头的思维是动作是情绪的表达。所以你选运镜时不要贪多，你要问自己，这个推进是要靠近角色无睹，这个环绕是要制造不安，这个手持是要让观众感觉紧张，这个滑轨是要让画面更精致更像大片。
Cinema Studio 的好处是，它把这些变成以图示选项，你不用时间轴，不用 keyframe， 你只需要选我要什么感觉。应该做的4件事照做，成果会稳很多。这里我给你4个超实用的规则。第一，从一张清晰有力的画面开始，不要用模糊、元素太多的图当起始针，你会越演越乱。第二，相机与镜头当作风格纪实，你一旦锁定风格，整支影片一致性会提高很多。第三，把动作当成情感表达，不要为了动而动，不动有时候更电影。第四，拍多个镜头再筛选，电影本来就是选片的艺术 ，AI 也是，不要指望一次就中神作。不该做的2件事，很多人会踩雷。第一，不要过度描述技术细节，这个平台要的是创作者的选择，不是工程师的参数。第二，不要跳过 image to video 流程，很多人只停在生图，那你永远只是很漂亮的图，不是镜头。好，这段讲完你就会理解 Cinema Studio 真厉害的地方，不是它把门槛降低而已，而是它把电影的决策点整理成创作者能用的界面。你做的是选择，不是试运气。4. 为什么官方一直强调电影意图？ Higgsfield 有一句话我很认同， Cinema Studio 是围绕 Cinematic Intent 设计的。意思是什么？意思是它不鼓励你写一堆技术参数，而是希望你先想清楚3件事：这个镜头要表达什么？情绪是冷静、压迫、温暖还是张力？镜头的移动是在讲故事，还是在乱动？这也是为什么他们说这是一大步走向真正的 AI 电影。5. 那它跟 Clean VO 差在哪？官方其实讲得很直白，从应用场景来看， Cinema Studio 的确会被拿来跟 Clean VO 比，但差别不在模型本身，而在效率与稳定性。 Higgsfield 做的是找出真的有效的设定，把它们包进一个完整的电影工作室，让你不用一直 brute force 从事。对于创作者来说，这其实差很多。6. 这个工具适合谁？我直接讲清楚，很适合的人，内容创作者、YouTuber， 想尝试电影感画面的创作人，不想学一堆电影理论，但想要结果的人，不一定适合的人，只想随便玩 AI 特效，完全不在意画面叙事，不想照流程创作的人。 Cinema Studio 的定位很清楚，它不是娱乐型工具，而是创作型工具。7. 我的总结看法，我不会说 Higgsfield Cinema Studio 是人人必用，但我会说一句很关键的话， AI 影像正在从单点生成进入完整电影镜头流程的阶段，而 Cinema Studio 就是目前少数真的往这个方向走的产品。我想问你一个问题，直接在留言选一个 A. 我很想尝试 AI 电影及创作， B. 我有兴趣但想先看更多实测， C. 我还是偏好传统拍摄流程。如果 A 或 B 很多，我可以再拍一支。 Cinema Studio 是侧加镜头拆解，如果你想看到更多 AI 工具、创作者工作流、内容变现模式的解析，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这里是炫创意，我是林翰，我们下次见，拜拜。